1937年，为了加快全面侵华的步伐，日军开始了疯狂的暗杀抗日爱国人士的行动。从冰雪皑皑的东北三省，到一马平川的华北平原，再到灯红酒绿的上海租界，四处都有日本人的枪口。许多军政要员、学界泰斗、新闻记者、工人领袖，都为了捍卫这片土地而牺牲了。香烟，卖香烟了。香烟，哎，先生，来盒烟吧。我看看这盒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要了。哎，香烟呢？啊，来来来，挑包烟。来盒烟，让兄弟们能打起精神来。定住了。啊。啊，谢谢。卖烟了，卖烟，香烟，谁买香烟？香烟，卖烟了，卖烟了，谁买香烟？香烟，香烟要吗？阪神俊治，开枪了。本身阁下，未能到码头迎接，还望多多原谅。不用客气了，在码头已经有人迎接过我了。是复兴社的人吗？应该是吧。要不是柴田军、李代桃江将他们引开，恐怕此时我已经为国捐躯了。其实你我都应该随时做好为国捐躯的准备。这是我们的荣耀，请。本身君，
此次上海之行带来了什么指示啊？白骷髅计划，最近中国鹰派人士活动猖獗，尤其是上海，已成为中国反日运动的大本营，我们必须给他们以沉重的打击，消磨他们的意志。 军部的意思是要暗杀上海的反日人士。没错，这份名单上有11个人，我们要在短时间内将他们消灭，这就是白骷髅计划。嗯，这10个人确实是上海反日人士的核心力量，如果把他们除掉，上海必将人心大乱。为了白骷髅计划顺利实施，我带来军部特别研制的0010型狙击枪。 有点像苏式的莫辛纳甘 M189130 狙击枪啊！莫辛纳甘哪能跟 A01 相比？A01 的精确性和穿透力是当今任何狙击枪无法相比的。在以往测试记载 ，A01 最高的记录是在600米以外，能穿透50厘米厚的墙体。嗯，真是一把神枪啊！宝剑配英雄，东山君。 接下来你要做的是要找一个有资格使用 A01 的神枪手执行白骷髅计划。放心，我心里已经有合适的人选了。你这个呀，属于轻度的肌肉拉伤，按一按就好了。哎，好，往上点，上点。对。哎，轻点你！哎，我说你怎么谈个恋爱就变得那么娇气了呢？我这跟谈恋爱有什么关系？我这是为国负伤。来来来，别等着。 请喝茶。啊，放那儿吧。我说你怎么坐着跟个爷似的呀？还没按完呢啊！刘探长，又去执行什么任务了？你都不知道，日本人派了个将军送了一个最新研制的武器来上海，我们去码头拦截，结果呢？我们中计了，被鬼子蒙了。金老师。什么事？金老师。 我想弹钢琴。好，唐医生，我去给阿云上课了。哎，好，去吧。曹雪啊，走吧。哎，我怎么发现阿云好像对雨辰有点意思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这阿云老是围着他转。哎，自从阿云学了琴之后，变得笑容多了，而且话还多了。 难得有个人能打开他的心扉，这是好事儿。哎，我说，你不会是想找个朝鲜妹吧？怎么了？哪儿的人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人品好，会照顾我妹妹。你懂什么呀？你想攀个朝鲜亲戚？哎呦呦，你赶紧说说你跟鲍满春的事儿吧，什么时候结婚啊？你得对别人负责。怎么又扯到我了呢？怎么？啊！行，转移话题是吧？我还没好。 来来来，明年啊，别喊啊，你等等，这样能不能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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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不动，停止，停止，停止。金老师，你昨天教我的曲子，我弹的怎么样啊？当然好啊，进步很大。慢烟了，慢烟了。阿云，你先自己练一会儿，我去慢慢琴谱，今天教你弹新曲目，好不好？ 什么事？紧急任务，东山先生找你。慢烟了，慢烟了。 这是暗杀名单。我不需要名单，我只要这把枪，还有用它杀人的快感。冈仓君，我有个要求，希望你能配合一下。说吧。
你想让我假扮黑衣，去执行白骷髅计划是吧？是的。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如果这样做，可以为你父亲和秀子报仇，你也做不到吗？ 张将军，我非常理解你作为大日本帝国最优秀狙击手的荣耀感。可是作为一名军人，适当的牺牲尊严、成全大局，会给你带来更多的荣耀。假扮一个中国人，能给我带来什么荣耀？中国人眼中的黑衣是惩恶扬善的英雄，你假扮这样的英雄，来暗杀他们的反日人士。 必定引起人心的混乱，到那个时候，真正的黑衣就会出现，你就有了报仇的机会。第一个要杀的是什么人？上海大学的校长王立阳。去除日寇，血洗国耻！去除日寇，血洗国耻！上海的父老乡亲们！ 同胞们，快擦亮你们的眼睛！我真是不想让你让我回去吧。不行，你今天呀必须对好好学习进步思想，我得好好改造你。改造什么呀？我又不是犯人。团结起来！你虽不是犯人，可你是我们分子。我怎么落后了？同胞们，我治病救人，那不也是在抗日吗？闭嘴！打倒日本帝国主义！打倒日本帝国主义！驱逐日寇！血洗国耻！ 驱逐日寇！血洗国耻！这是中国的土地，他们只能躲在阴暗的角落里，无耻的向我们放冷枪。真是谁啊？这是上海大学的校长王立阳。他说的挺有道理的。那当然了。打倒日本帝国主义！打倒日本帝国主义！驱逐日寇！血洗国耻！驱逐日寇！ 驱除日寇，血洗国耻！驱除日寇，血洗国耻！打倒日本帝国！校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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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黑衣丧心病狂，一日射杀3条人命，这是故意栽赃陷害黑衣啊！这是要把他从民族英雄变成民族败类啊！死全抗日人士，肯定是日本人干的。哼！昨晚我接到了华东特委发来的密电，日本人要执行明教白骷髅暗杀行动计划，专门针对上海的抗日义士。刘子言同志已经追查这份名单了。 要把名单中的抗日义士保护起来。那复兴社知道这件事吗？我已经通知老姚了，希望这次能跟复兴社联合行动，对抗白骷髅计划。上回叶真元的事儿，他们把你打伤，还没找他们算账呢。现在不是计较个人恩怨的时候，国家利益大于一切。只要他们一心抗日，就是我们的朋友。那我们下面应该怎么做？配合刘子言同志。 尽快把白骷髅计划名单找出来，尚方命令我们，除了阻止白骷髅计划的实施，还要把那件神秘武器，就是那把狙击枪，完好无损的送交军部，做研究之用。那把狙击枪的子弹很特殊，我查过巡捕房所有的记录，都没有查到过相关的资料。哎，唐宇锦不是专家吗？可以问问他呀。对。 我现在去找他。好，子刚。
老丁让你妹妹去调查白骷髅计划的暗杀名单，我觉得你们俩可以配合一下。站长，我说实话，真的不想让他牵扯到这些事情里来。嗯，我知道。其实，你可以做做他的工作，让他参加我们复兴社，也好有个照应啊。没可能的，他对他的信仰，看得比生命更重要。哼，真不知道共产党有什么能耐，让这么多的人死心塌地地为他们卖命。因为他们比我们更坚定。刘子刚，你的立场不会动摇吧？站长，我的为人你了解，一旦认定的事情，就不会再改变。我担心的倒是子妍会把唐云锦拉入地下党，一个妹妹已经够让我头疼的了，如果再多一个兄弟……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去吧。那这么说，现在这个黑衣跟以前的黑衣应该不。是杀伤力还是摧毁性？如果拿到战场上的话，会非常可怕。刘子刚，你过来。怎么了？什么事这么高兴？我哥从美国回来了。你哥？鲍满忠啊？你怎么认识他？哼，我当然认识了。小的时候我打过他，你别胡说八道了，谁打谁还不知道呢。哎，但是现在就不能打了，关系不一样了。你说我怎么摊上这么一个大舅哥呀？你说什么你？还有个人啊！哎呦，我真是把你给忘了。哎，阿春，你哥去美国干嘛呀？去学法律啊。上美国学法律？哎呦，你们鲍家帮还能出这么一个秀才啊？你别瞧不起我们鲍家帮啊！我爹说了，跑江湖的也得讲文化。你以后啊，可别欺负我了。我哥现在是工部局巡捕房的警务处长，你的顶头上司。哟，刚回来就当这么大官啊？肯定是拿钱买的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哥那靠的是真才实学。嗯，当然了。那个工部局的美国董事呢，是他的学长，顺便呢就提拔了他一下，对吧？这还是靠关系嘛，不是靠钱就是靠关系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也靠？你俩别掐了，要掐回去掐。天天掐我。哎，阿春，什么时候把你哥带过来，我们好好聚聚。哎，本来是我今天就带他过来的，但是他急着去见刘子妍了。子妍？哎，你不知道啊？从小就开始追子妍，都追成什么样了？到现在还追呢，不死心。阿锦，你可要小心喽！你可要小心了啊！我小心什么呀？爱追追呗。先生，您找谁？我是鲍满忠，我想见一下刘兆林先生。好的，请进。爸，我出去一下啊。哦，哎，子妍。嗯。来来来。哎呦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您有客人呢。你不记得了啊？这是鲍满忠。啊。鲍大海的大儿子，
你应该有印象啊。子言，我们小时候还一起玩过家家呢。那个，你们聊吧，我还有事，拜拜。好好好。刘叔叔啊，子言结婚了吗？没有啊，不过有男朋友了。哦，那她男朋友是哪位啊？啊，你唐伯伯的儿子唐于锦。唐于锦啊，怎么了，放子？我觉得你今天有点消沉啊。这两天我一直在担心你的安危，所有的人都在找你，还有你手上那把枪。你不用担心，他们找的是黑翼，不是我。冈仓君，姐姐已经不在了，你现在是我世界上唯一的亲人，我不能再失去你了。我希望你一切平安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等除掉黑翼，我就带你回日本，帮你在那边开一家料理店，也算是我对你姐姐完成一桩心愿吧。谢谢你，冈仓君。不用谢我，你姐姐不在了，我有责任照顾你。要是没有这些杀戮，那该多好啊。这不是杀戮，男人流血流汗，归根结底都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女人。阿姐，先别跟我说话，我正忙着呢。阿姐，有个人想见你。谁啊？你好，我是鲍满忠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这儿不能抽烟。有性格。哥，我说了吧，阿锦可不是一般人。唐玉锦，幸会。今天我来主要是想咨询一下，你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可以找到那个黑翼呢？我只是个医生，这事跟我有关系吗？啊，我听阿春说过，你见过黑翼。那见过黑翼的人又不止我一个，那么多人呢，他俩都见过。怎么在这件事情上，我感觉你好像有点抵触啊？黑翼杀了那么多人，难道说你认同他的做法？我有什么好抵触的？这事跟我又没关系，我也不感兴趣。再说我是个医生，哎，这找人这事不是你们鲍家帮最擅长的吗？这鲍家帮找人是擅长的，可是这个黑夜神出鬼没的，别说是人了，鬼都见不着他。等等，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黑夜会做这样的事啊？不会是假的吧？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，都得先把这个黑夜抓出来。刘探长，对于这件事情你有什么看法？我肯定能找到他，他用的子弹那么特殊，枪肯定是新研制的。你要是找到那把枪，就一定会找到他的人。如果能找到这把枪的话，做一个弹道分析，子弹和弹道吻合，那么也就可以说明这些事儿都是黑翼做的。哥，这事儿啊，小虎最擅长了，我让他去办吧。我觉得这件事情还是不能张扬，如果万一透露什么消息出去，他把证据给毁了，那么也许就抓不到他了。哎呀，放心吧。这事儿啊，包在我身上，保证不会走漏半点风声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打断一下，你们来找我就是为了这事儿啊？啊，真的是对不起，我对这事儿吧，还真是不擅长。要不这样，我先去工作了，你们先聊着。子刚，照顾好客人。你忙你的。我都跟你说了吧，
他是个医生，你找黑衣这个事儿，你非得找我谈不可。哎，哥，哎，怎么着？你非要找他不可呀？你大哥这是怎么了？这是。唐玉锦，怎么了？还有事儿吗？哦，跟你道个别。哦，那我就不送你们了，我这还有点事儿。你不喜欢我？说实话，有点儿。是因为子言吧？你知道我喜欢他。你喜欢他那是你的事儿啊。你就不怕我抢走他？他要是能被你抢走，那他就不是刘子言了。我有信心抓住黑翼，也有信心抓住子言的心。我也有信心，你抓不到黑翼。那咱们打个赌，我如果抓住黑翼的话，你就不要再在子言面前出现了。你知道我俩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吗？我从来不会拿子言来当赌注。你害怕了？我为什么要怕你？你又赢不了我。走着瞧。小姐，找我什么事儿？黑翼杀了几个人，你知道吧？我听说了。这次呢，黑翼用的枪很神奇，你帮我去找找，三日之内必须找到，快去吧。好。完了。完了。不是，小姐，你这形容简直就是一个拨浪鼓啊！外边看着像是那么回事，可是里边什么内容都没有啊！你得告诉我这枪它长什么模样，有什么特……哎，别再给我废话了！你，我要是知道的话，我早就自个儿去找了。不是，那你让我怎么找啊？你还在跟我说是不是啊？你得给我点线索。不是，不是我……哎！你现在话越来越多了啊！我问你啊，如果你有一个独一无二的神奇的弹弓，你会怎么办？那我肯定不离手啊！吃饭、拉屎、撒尿，我都抱着它。这就是了嘛！你就去给我找一个成天拎着枪盒子不离手的人，还有。找到藏枪的地方也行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找人，找地方，就能找到枪。还不快去啊你！你别废话了你！哎，小姐，给。你哎，别！你说什么？鲍家帮想找你的枪？鲍茂春通知他的所有门徒。在全上海搜寻这支枪。好，既然他们自不量力，啊，我们就陪他们玩玩。确定是狙击枪？据他们说，那个箱子长长方方的，像是装狙击枪用的。咱们现在就去。
是强儿。今天下午四点，我们要狙杀的四号目标会出现在黄浦公园里，随行的还有他的几个保镖。最佳的狙杀地点是在黄浦沙逊饭店的顶楼阳台。你们今天下午入住酒店，提前做好准备。杀人的事有青狼就够了，为什么还要我去？石野君，四号目标几次逃脱了我们的狙杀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板神阁下点名要你参加，配合青狼。既然是板神阁下的要求，那我就从命了。石野君，其实我一个人就足够了，你只要安安静静的待着，对我就是最大的配合。我配合的是板神阁下，不是你。继续啊，再来，小虎哥，来，有情况，小虎哥，再来，小虎哥，有情况，什么情况？你确定里边是我要的货吗？我不确定，要不要通知鲍小姐？哎，不行，上次被人玩了一刀，回去骂了我半天呢。那要不然亲自去一趟？你没看我忙着呢吗？那怎么办啊？君，是你杀黑衣还是我杀黑衣？黑衣是枪手，不是剑客。可是我比你更想杀黑衣，用我的刀砍下他的头，是我最大的愿望。我曾经和黑衣交过手，他没有传说中那么厉害。你怎么清楚跟你交过手的人是真正的黑衣呢？人人都是黑衣，不知道究竟哪一个是黑衣。如果中国人都成了黑衣，那将是帝国的不幸。郎君，看来今晚咱们是无法获得安静了。别跑啊你！儿子，舒服，舒服啊！哎，你怎么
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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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对，明天的任务不能有误。赶紧休息吧。别怕我，你别怕我。这怎么这么难解呀？说好给你们钱的，可是老子的金表不见了，是不是你们几个偷的？猪头三，谁偷你金表了？你们不会是想赖钱吧？就是，你说我们偷了你的金表，那我们还说我们的首饰不见了呢？你们不会是想赖钱吧？都睡过人家了，还想赖钱？猪头三，你敢骂老子？我跟你怎么打人呢？你打你怎么了？你给我老实点，你啊，还我的表！打死你！打了！打了！还我的表！打死你！我让！我让！我让！救命！救命！给我滚出去！不是，这可是我们的房间，应该滚的是你的。你信不信？你不滚出去，我就把你们从窗户扔出去！沈野君，有事，走。站住！干什么？啊，干什么？你打了人就想走，谁都走不了。给我报警，快点！